了快半年，我只对那一个小园区有一点点概念，其他地方都没有去过，完全没去过，所以都不太熟悉，真不太熟悉。但是时隔快两年吧，我去那种感觉怎么说呢，有点神奇，有点奇妙的感觉，就会想到自己刚上岛的时候的那种感觉，然后还很冷，然后那个时候反正我觉得到了才会有这种感觉吧，这还是挺神奇的。然后想再看看两年后的那里是什么样。那肯定是要住在以前住的地方了。这大通铺这个印象太久远了，因为我将军行那会儿主题曲的前期可以住在海景房，所以我好像第三天第四天我就搬到海景房去了，然后就再也没出来过。我也太忘了就是大通铺的感受了，好像是当时有点吵有点挤，但是海景房是真的不错的。对，我跟楠楠两个人住，然后呢我们几个有单独的厕所，就是他们可能是100个人用几个淋浴的，然后我们7个人用2个淋浴的，然后厕所也是2个。他们呢就可能100个人只有2个厕所。大通铺具体感受的话，让我感觉就是很大。然后海景房呢好。如果跟你说的正常的体验一样，收手机和你其他的过程，你可以接受吗？不录了，我不录了，立马关掉，不录了。不玩，这没有什么必要，对吧？对，那个现在不必要比赛了。我们过来大团中是为了，对，我们是 rise， 对吧？我们就是 rise， 我们不是创造营选手，对，就没必要走那一套。如果有特别你们特别好的伙食，你们还会飞一句话吗？飞啊，那一定飞啊！虽然之前我在创造营没有体验过这个飞行计划，但是这一次我一定是飞行计划中的头牌杀手。那我一定要多去带点吃，那不行，那不吃东西干不了活，太累了。那之前其实伙食也还可以了，只不过可能太久没有出去吃零食了，所以咱们可能会挺饿。然后呢，这次呢，我觉得可能先体验一下，挺好玩的。那如果说到零食和美食的话，你最想体验什么？青岛海边嘛，然后其实一直没有去那边的海边，就是好好的去看一看，走一走。然后我超级想在就是海边有没有那种海鲜自助，海边的那种海鲜烧烤，然后你坐在那儿就可以吃的。就是我特别想太阳快落山的时候呢，你就坐在那边，然后烤着海鲜，然后看着海，然后看着太阳。其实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去那想体验一下这个。还有其他的就是落地之后先去按摩。我、太痛了，太痛了，太痛了，脖子好酸，脖子好酸。如果可以，有的时间呢，就按个摩。首先呢，现在是来到我们大通铺的地方。这边原本都是一些床，各种各种的床，总共100多张床。对，然后呢，这边呢是我们以前的一个小的更衣室。然后呢，这地方呢是我们的以前。现在是有其他人了，现在放器材，但以前这边呢是放一些衣柜之类的。然后我们也会在里面玩一些狼人杀呀之类的。啊，这边大通铺，然后这个原本也是一个挺好看的一些小屋，在这里面不知道是住谁，可能想过要给导师住吧。然后这边呢是健身房，是一个小型的健身房，我们会在这里面健健身啊，运动啊，扳手腕啊。啊，这边就是电梯啊，然后我们平时都会从这边上下电梯。这边呢是晾衣服的地方。这边是我另外一个厕所，对，我会有带东西。来到这儿了，这边呢有没有这些柱子我都忘了，但是这边原本好像是拍吃火锅的地方。对，好像到这儿开始是一堵墙，然后围着那边了。这边就是海景房了，就是我们之前的阳光海景房。然后呢，也就是当时就住在这里。然后藏手机，我当时藏手机藏这儿了。平时呢会藏在床缝里面，但是每次要大家一块走的时候，他们要过来检查的时候会藏在这儿。就是当时是没有男女厕所之分的，因为就只有我们所有男生，所以男女厕所都会上。然后这地方呢主要是空间比较大，然后会锁起来。又锁起来了。你等会儿找一个厕所给你们示范一下。然后呢，然后或者是平时怎么着会藏在镜里面。对，这个柜子后面是一个空的，
也是后面才发现的，然后大家都基本都藏这儿。然后我也给你们看一下里面的空间什么样。你们看，最底下是一个东西。我的盒子还在那呢。当时我就是因为之前他们就是藏在这的时候，手机放在底下够不出来了，然后所以只能站上来，然后去够它。然后后来我就想办法，我就拿一个盒子，然后把手机放进去。然后呢，到时候需要的时候会拿那个衣服的架子，就是撑衣架的，把它再给捞起来。在这里面，盒子还在这儿，天哪，两年了这盒子。哎，当时住海景房，然后这边呢，当时都是没有打通的，这边全是空上的，没有之前的阳光，看不到什么。过来看看这边，反正当时这边全是花花草草，厕所就不饰演了。厕所当时呢，我第一次藏的地方，就后来大家都藏这边，第一次藏的地方就是，厕所里面会有个洗澡间，啊，洗澡间上面有个就是烧水的炉子，然后呢就把手机放在那个炉子上面。然后拿板凳躺在那。印象最深的地方就是这个海景房了，我觉得，因为我是基本上从开始就一直住在这个海景房，对，然后呢，基本上都是跟楠楠就住在里面。印象最深的是，应该每天晚上会有一些好朋友到我们屋里来，然后我们会聊天，然后或者是我跟楠楠下象棋，这印象最深的。当时定不了闹钟的，我说的是我们当时在问大公馆里面住的时候，有时候他会定闹铃，定好多好多个闹铃，就因为起来肯定排练之类的，但他不起又不关闹铃，就给我想的太难受了，因为我听一遍闹铃就会醒，他需要很多个闹铃醒，会帮闹醒，然后我就把他手机开锁，然后把他闹铃都取消，然后到点了再叫他，我们一起去上班去工作。第一次在舞台上掰手的时候没有发挥好吧，然后之后的每一步可能都因为那一次然后变得不一样了。时间过得好快，会有一些触动到自己情绪的地方，然后不知道这次来之后下次还真的有没有机会说我们十一个人再来，或者是我自己个人会不会再来，可能是最后一次来这里，会想到很多的事情，然后也会想到很多的东西，就希望21岁的自己在之后能够更加努力，然后能够有更好的作品带到给大家。不变的地方可能是一直都想做一个专业的人，做一个有质感的艺人吧。变的地方可能就是身材心态吧，对，再参加一次的话可能会稳很多。看烟花，跟兄弟们一块儿喝酒聊天。没有，有能带走，但是我还是想把那些东西都放在这儿，因为放在这儿的时候每天回来了还能看见他们，因为毕竟我还是得往前努力出发。海鲜成团出道，然后最开心的事就是国王公演结束。就是我在天台没有因为名次而哭，而是因为大家写的信而哭，和因为公主月而哭。晒着太阳在公路上睡觉。国王赚钱了，给家人买东西。都还好，对吃的没有太大的追求。下象棋，镜头前好像没有上线。周震南晚上没人接，不敢上，问我去不去，我说我不去，我说你是不是怕，他说他不怕，然后我说那你自己去，他去了，去了之后上完之后过一会儿就咚咚咚快速的跑到了门口，然后又慢慢的停下来，深呼吸一口气，我咋了你害怕，他说没有不怕。回忆真好，那兄弟们睡在一块真挺好。没有播出来，我对着天空喊了两句，莫欺少年穷，莫负少年勇。别哭了，好好努力吧。